来的话呢，你们可以看一下这个按钮。当然我们刚刚是录制，所以我先讲过一定要先彩排再 run， 而且你动作不能做错，一做错的话录下来结果也是 NG 的，不 OK。 看起来没什么啦，不过好像动作就这只有三个而已，做错一个都不行。那做完的东西呢，你可以从这边里面去看，可以执行，那当然你也可以删除。如果你要看你程式写在哪里的话，有两个方法。一个方法是什么？按下编辑。不过按下编辑，实际上呢就等同什么？按编辑有没有？就编辑它嘛。实际上就等同你去开启 Visual Basic， 一样可以找到它。两个方法都可以哦。我们来试一下，各位看哦，程式到底放哪里呢？我要把这个刚刚录的东西按编辑，那你会发现呢，它会跳什么？跳一个 Visual Basic 的程式出来哦。不过实际上我是建议以后这个 Visual Basic 尽量把它什么？把它改成浮动的，这样看你会比较清楚。那为什么要改成浮动，主要原因是因为我将来，要撰写程式的时候是要看我要做什么去写下一行程式，写下一行程式，不是说无中 没有漫无目的的写程式，而是先知道我要做什么，把程式再写上去。 OK， 就照着我逻辑写下来。那你会发现呢，我们刚刚写录完的东西，它一定会帮我放在哪里呢？放在这边有没有？其实它放的位置，你可以看到，它的规则，慢慢要习惯，就是说把这一边再拉开来一点点，这边再往下一点点，它实际上，就会自动帮我把那个什么，把录制的剧集，当成是一个专案。所以你会看 VBA 的 project 有没有，它的名称会跟这个是一样的。好，那再来的话，它就是录制一个录制剧集的时候，它会先帮你建什么？建一个模组。所以你会发现，你的程式，全部都放在这个 module 1里面。所以以后，假如说你不小心，比如说这个里面这个程式关掉的话，你要再开的话，其实只要什么？把 module 1点两下，程式就打开了。OK， 这第一个，程式。那第一个程式呢，就是在这里，手机号码串接。不过你会发现，它前面一定是一个 sub ，其实就是你让它直接执行啦，所以 sub 对应就是按钮就对了，sub OK， 那会有个 end sub， 表示这个程式从这边到这边结束了，那再来的话，如果字你觉得太小，我是建议你可以工具里面有个选项，选项里面呢，工具选项里面有个撰写风格了，可以把9号字大概至少，调到12号字以上，不然的话看起来实在太辛苦了，有没有？至少要把它放大一点点。那实际上，它里面到底做什么呢？其实，这个有没有游标放在14，有没有发现？就是 range 14.slash， 而 range 指的就是那个储存格，或者是某 range 其实是范围啦，也可以当一个储存格。所以你告诉他说14.slash 游标放上去嘛，那你再来就是 active， 就目前 cell 就是储存格，它的 formula 就是它的公式给它这一串，然后呢它就帮你怎么样，帮你把这一串公式，加到那个储存格里面。那自动向下填满就是什么呢？就是 auto fill。 不过，我是建议慢慢你要习惯，就是说这里面的东西你目前看不懂，那怎么办呢？你可以加上注解。那怎么加注解呢？一，注解就是单引号开头，单引号开头意思说后面的程式不会被执行，那我们其实上面这一堆其实不需要了，那所以我们刚刚不有三个步骤吗？第一个步骤是游标放在那个14储存格，你可以什么二什么呢，我在上面呢打个勾，就是把公式输入到那个储存格里面。那三就是这个 selection auto fill， 就是我向下填满，它就会自动怎么样把资料给填上去，当然，里面字太多了，所以，我这边云端上已经有写好了，有没有一二三，大概的形式可以长这样，所以我把这个先复制好了，直接拿这个来用，贴上，你会发现，这样感觉会比较亲切，有没有？哇，马上看懂里面在写什么了。对，实际上你是看懂注解了，你不是看懂程式。不过以后你可以慢慢累积，但是特别注意，那个这个上面的注解里面打什么字，
没有硬性规定，你不用照着打啦，我自己看得懂为原则啊，你可以用很口语的方式去叙述这个注解啊。那底下的清楚也是一样，我们刚刚好像也是做三个动作，所以呢一二三其实就是三个动作。那以后你录完句集之后啊，可能第二件事情你要把它切从什么这边切到编辑过来之后，有没有，然后呢分别把你做的动作一个一个动作的把它注解上去，不然的话你以后录了什么都忘记了。那如果你把它记下来以后，你就很清楚哦，一二三哦，那以后的话你要学习把这段程式拿到 VBA 里面用的话，其实就可以看着注解下面的东西搬过去修改一下，你就可以做出你要的那个效果了。 OK， 有些也许你不会错没关系，录下来把那一段 hold 过去修修改改，程式也可以用了、哦、所以录制句集、哦、这个部分呢其实还蛮重要的、哦、那再来的话呢、哦、我们产生两个 sub 之后就可以把按钮做出来，所以刚刚有做出这个按钮执行了清除 OK。 但是特别注意、哦、那个这个按钮呢不是说一定要那个这么正式哦，像有些同学说老师我不希望让我老板知道说我有做这些东西，我不要这么高调，我要低调，你看按钮这么大大家都知道我会了，我希望大家都不知道我会哦，我可以装傻哦，不然的话能者多劳，老板最喜欢讲的哦，就做完了好再表示能力很好再多给你一些事情。所以呢如果你不希望大家知道的话，你可以怎么样低调一点，有没有可以插入什么呢，图片也可以，或者是你可以用什么小的笑脸好了，假设有一个简单的机关放旁边，这个机关按下去它就全部串，那你可以先一个串一个，然后颜色自己选一个吧、哦、那这个笑脸呢可以按右键一样可以指定句集，有没有，那这个句集的话就是串接、哦、OK 就按它就串接。另外的话呢可以再插入，我是用这个、哦、小小的图 哦, 哦里面的叉叉按这个就 X 来代替，那这个的话呢可以当成是按右键、哦、可以怎么样呢指定那个句集，那这个句集的话可以对应到清除 OK， 那按确定之后，那其实哦这两个哦你如果不要可以把它 剪下就可以了，或按 delete 也可以，那你可以怎么低调一点的话这样子，我要再更低调你可能把开发人员 先把它关起来，我帮你就知道哦你这边有开发人员哦，所以如果你把它关掉的话，你就是自定功能区有没有，哎，这个再把它关掉它就没有了、哦、那如果你要下班前呢要交一些东西给老板，你就把它按下去 OK， 然后再把它拉过来，这样就没有人知道了、哦、OK 好，没有了，这只是开玩笑了。我说按钮、哦、除了说你可以用那个刚刚开发人之外，你也可以借由图片或者是一些小的插图一样可以完成你要的按钮、哦、OK。不过今天的话主要是开个头啦，目前我们还没写到程式哦，所以下一个礼拜开始哦我们一样呢会再直接，所以你现在是上课来哦，因为电脑要还原，所以记得先把开发员打开，那我们会需要慢慢再来看 Video Basic， 现在的这个 module 哦是这个 Excel 帮你录下来的，那不过下礼拜是我们要自己写的，给他自己怎么写呢，就是你要知道说 Excel 里面的每一个储存格它怎么去，我们怎么去控制它，比如说我今天需要把这三个东西串完之后再丢到这边来，那我要怎么叙述 Excel 它才看得懂，那并且呢跑一个回圈它可以全部帮我完成这一些事情，那这个部分的话可能就是下个礼拜我们再来进行了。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，就是你可以把那个刚刚讲的那个就是注解可以把它加上去啦、啊、注解部分的话你可以不一定照我云端上面那种方式注解，主要是自己看得懂为原则、哦